今天我们继续讲一个可以发送，就是手机端或者是 PC 端相互发文件的一款软件，和上一次讲的那个软件相似，它支持的端也蛮多的，叫 Send Anywhere， 可以在任何地方发送。然后我们看一下产品，就是说什么是这个 Send Anywhere。我们先不看他说的这些，我们先看它的这个下载。下载的话就代表了它支持了哪些设备。这边有安卓、iOS， 还有一个是亚马逊的那个阅读电子书 Kindle， 不知道是不是这样读的。然后桌面的话包括了 Windows、Mac， 还有一个 Linux， 一般很少软件会支持 Linux， 以及它提供的一些插件。Web 端它也有，它是支持了谷歌浏览器，记着邮箱，还有 WordPress， 支持的东西还真多。要不下载一个看一下吧，看下载快不快？快的话就讲一下。速度蛮快的。看一下，差不多要下载好了。OK， 万事开头呢，我们来安装一下，先拖一下。他说我有安装，那我刚刚怎么没找到呢？停止。他告诉我有安装过，我来找一找，在哪呢？在这，这款软件。这边都有新版本，是否要更新？先忽略掉。这个传递的话，这个主要是传递文件或者是文件夹，但是一般如果我们要传那个文字消息，这个传不了了，只能用我之前讲的那款软件。然后它传递文件的时候，我来拖一下看一下，它这边会有一个生成一个验证码或者一个二维码，然后安装的设备可以通过扫这个码或者输这个码，然后传递文件。然后这边有个有效期，就是这个码和这个二维码的有效期过了的话，那就实际上不能用了。基本上的话，这款软件局限性就是不能传文本。如果你发的文本消息，它是不能接受的，只能接受一些文件。这个软件基本上就讲那么多。